锅呢是手的。它是从火车上面拆下来的锅炉，你有看它连接在一起？来看连接器，你看到连接器吗？连接器看到了吗？火车接在一起，这个就是连接器。你看两台火车接在一起了。空。对，空连接器。这个好吃，这个那这个没有扣在一起。那边也有扣在一起。哦。然后这个还跟有看到火车吗？那个是火车厢。对。我们要坐这个火车吗？我们要坐另外一部，走吧，我们过去吧。哦。走吧 ，Let's go。这个是感测器。感测器。快轨道的。不知道这还可以用。还可以用。再一次拉回去。这个叫切换轨。好，那么现在倒数计时开始，5、4、3、2、1。是什么呢？切换轨用的，这是连接器，这是连接器是，或是这个可以扣起来，或是那边是火车扣起来了。在坐台糖5分车，在坐水站，准备出发喽，我们回去喽。好，他们准备回程了。小火车在这里等会车。火车头啊，你看那橘色的火车头在推哦。